三四，一杯酒，一个人，孤单啉甲茫茫，啉甲醉茫茫。是啥人？哦，我等你等到日头暗。春夏秋冬，全无你的人，全无你的梦。海鸟笑阮讲为你等，海风笑阮讲为你放，目眶伤心的海港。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大家好。今仔日要介绍给大家这首歌，好是简美雀演唱的《水茫茫》哦，这首歌呢，最近呢非常的轰动啊，前一阵仔呢，就红的啊。同学呢，一直给老师提起，老师我们要不要唱这首歌啊？很好听，很好听，好吧，来，我们就来介绍这首歌，简美雀演唱的《水茫茫》，作词作曲是谢振凡啊，谢振凡，来，我们看一下啊，这首歌呢，左上角歌谱上面有写一等于降一，什么意思？这是降一大调，降一在哪里呢？一啊，一就是咪。然后就钢琴上的2个黑键，然后钢琴总共有一组一组呢，一组一组音阶，哆瑞咪发嗦拉西哆，白键有7个啊，1 2 3 4 5 6 7，黑键呢也有1 2 3 4 5个黑键啊，那个2个啊。然后空一个啊，空一个地方啊，然后又丢就3个，2个黑键的右边的这一个的右边这个白键啊，就是咪。那咪呢降了一个 key 哦，就是这个降咪啊，咪降了一个 key 嘛，降咪这个音弹下去就是我们这首歌的哆哦，所以这是降一大调。好，来我们来看一下，降一大调。来，我们来看降一大调呢，好，然后这里有写的4/4，不是4/4是数学的念法，音乐上我们要念4/4拍子，从楼上念下来，手上的4呢，楼上的4表示1个小节有4拍，楼下的4表示4分音符有1拍，同学问我老师啊，4分音符呢，形做什么款？你们搞介绍一下，没问题。来，向右看，当当当当，一个黑黑的豆豆，再竖一根棍子朝上，这个就是4分音符，等于112是什么意思？就是1分钟有122拍啊，112拍。这一串数字就是告诉我们要唱多高。这个哆大调啊，降一啊，降一啊，要弹下去，要唱哆，所以是降一大调啊，对，降一大调。那1个小节呢有4拍啊，那个1分钟呢有112拍哦，就快要1秒钟有2拍了呢哈，所以速度有一点小快来，停停，第1拍停，第2拍呢前半拍停，后半拍咪停咪嗦咪嗦啦嗦咪嗦啦，停咪嗦啦嗦咪嗦啦，停咪嗦啦嗦咪嗦啦，2 3 4停停停咪嗦啦嗦咪嗦啦，2 3 4停。好，再一次来停停咪。为什么我念了2个停？第一个是第1拍要停，第2个停呢前半拍要停。停停咪嗦啦嗦咪嗦啦，2 3 4停。一杯酒，酒有滑音，从哆滑到拉。来，我们唱一下，来停。一杯酒，再一次停停，一杯酒，停。哆啦哆啦嗦咪嗦，2 3 4停。哆啦哆啦嗦咪嗦，2 3 4停停。停停一个人，停停一个人，2 3 4停。好，从头来，停停一杯酒，停一个人，
停停，拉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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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咪瑞瑞哆瑞瑞咪，来停停，拉嗦拉嗦嗦拉嗦嗦半拍，拉嗦半拍，停停，拉嗦拉嗦咪瑞瑞哆瑞瑞咪，再一次来停停，拉嗦拉嗦咪瑞瑞哆瑞瑞咪。孤单啉甲茫茫，孤单啉甲茫茫，停，咪咪瑞咪瑞，哆啦啦，来，咪咪瑞咪瑞哆啦啦，二三四，停，咪咪瑞咪瑞哆啦啦，二三四，来，啉甲水茫，水忙忙有转，滑音要带进来。这个追呢，追本身就三个音，追忙忙，啉甲水忙忙，啉甲水忙忙，二三四。同时呢，啉这个字来，大家念一下，啉对，啉是一个闭口字。闭口音，所以你念完这个字的时候怎么样？答对了，上下嘴唇是闭着的哦。来，歌单来停，歌拉嗦拉嗦咪瑞瑞，来停停，歌单啉甲茫茫，停啉甲水茫茫，停。好，来，接下去呢？好，接下去来看，是啥人互我等伊等到日头暗暗暗蒙蒙暗索索暗要闭口哈，也是一样要闭口。哆啦哆啦嗦停，哆啦哆啦嗦停。有没有听到我在打拍子的时候停？后面又敲了一下才哆啦哆啦嗦，有没有？因为这个喜虾郎这个是哆，可是它是后半拍，所以前半拍呢还是要打一下拍子，对不对？停，哆啦哆啦嗦停，嗦嗦嗦嗦。停，嗦嗦嗦嗦，来停，嗦嗦嗦嗦，停半拍，停一拍，然后这个吼哇单一，这个第一个这个呼呢是低音的，你看脚底下有一个点，对不对？五的底下呢有一个点，所以它是低的。哇，有没有点？没有，所以它就是要跳上去8度。哆啦哆啦嗦，停，嗦嗦嗦嗦啦，嗦咪瑞哆瑞咪哆咪瑞。哆咪瑞，再延长半拍，哆咪瑞瑞。还我们唱前面这一句就好了。哆啦哆啦嗦，嗦嗦嗦嗦啦，嗦咪瑞哆咪瑞瑞这因为喜虾郎只有一个小节而已，所以我很自然的就跟着唱。好，来我们唱喜虾郎就好了。停，哆啦哆啦嗦，停，哆啦哆啦嗦，停，喜虾郎。是啥人？是啥人？好，继续的停，嗦嗦嗦嗦啦，嗦咪瑞哆咪瑞瑞，5、6、7、8，来，和我单一来，嗦嗦嗦嗦啦，嗦咪瑞哆咪瑞瑞，哆咪瑞停半拍，哆咪瑞瑞，哆咪瑞瑞。哆咪瑞瑞后面有1、2、3、5、6、7、8有没有？后面有1、2、3、4、5、6、7，还有7拍来，是啥人来接来停？是啥哆啦嗦来停？是啥人？互我等一等到日头暗，日头咪等一。等到日头暗，日2个音，日头暗，日头暗，日头暗，是啥人？互我等一等到日头暗，停，好。来，春夏秋冬又第2拍后半拍再下歌来停，瑞瑞咪嗦嗦2、3来停，瑞瑞咪嗦嗦2、3来再一次来，这个春夏秋冬
当后面还有2个转音要带进来，咪瑞来，瑞瑞咪嗦嗦咪瑞，瑞瑞咪嗦嗦2、3咪瑞，春夏秋冬，春夏秋冬，哆瑞哆哆瑞哆拉嗦咪2、3、4。哆瑞哆瑞哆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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哆半拍瑞哆半拍哆瑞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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哆拉嗦咪2、3、4转无离了，转玻璃了，来，我们高一点点来。春夏秋冬转无你的人，再一次，春夏秋冬转无你的人。停，好，再来呢，转无你的梦。拉嗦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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停停，拉嗦拉嗦咪瑞瑞。哆啦嗦啦哆哆2、3、4、5、6、7、8，来，我速度慢一点，来停，来转无你的梦，来停，啦嗦啦嗦咪瑞瑞，哆啦嗦啦哆哆2、3、4、5、6、7、8，再一次来停停，啦嗦啦嗦咪瑞瑞。哆啦嗦啦哆哆2、3、4、5、6、7、8，停，转无你夜梦，停，好，来，你看，转无你，转无哦哦哦哦，转无你，转无你，好，停来，你诶。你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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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拍，停半拍，然后还再接一个哆，转无你夜梦7、8，好，这样子主歌就唱完了。来，我们把主歌整个连起来，一杯酒来停，一杯酒停，一个人孤单啉甲茫茫。啉甲醉茫茫，停是啥人？是啥人停？互我等一等到日头暗。停，春夏秋冬转无你的人。停，转无你夜梦。5、6、7、8，好，这样子主歌就唱完了。来，我们唱副歌。海叫，海叫，后笑阮，笑哦阮。来，海叫呢？叫这个海鸟的鸟有2个音，啦啦嗦啦哆哆瑞哆啦咪嗦。来，啦啦嗦啦哆哆瑞哆啦咪嗦2，啦啦嗦啦哆哆瑞哆啦咪嗦2，海叫海叫后面还有半拍，海叫笑阮阮这个字念的时候，请要注意，准备一个物。这个下面这2个字呢，都要读台语台这个语国语台语的语国语台语客家话的客语语，然后在后面再念一个问语，准备好语的嘴型语来，甚至于发一个语的这个问。这样这个字才完整的念完来，海家好笑阮戆戆为你等。同学问我憨憨要安怎读戆戆你哪遐戆啊？你怎么那么傻就是这个字来，海家有笑阮戆戆为你等，来。
啦啦嗦啦哆哆瑞哆啦咪啦嗦啊，单啊要把滑音带进来，还叫求阮公公为你等，嗦嗦咪啦嗦啦哆咪瑞哆瑞咪。嗦嗦咪嗦啦哆，嗦嗦咪嗦啦哆，咪瑞哆瑞咪，海风往秋阮，海风的风后面还有一个这个滑音转音要上去，海风往秋阮，公公为你梦梦做梦啊，海风笑阮，公公为你梦。阮刚刚我们介绍过，阮怎么念？来，再来练习一遍。来，准备好呜的嘴型来，阮，来一次。阮，哎，对了，海风笑阮，公公为你梦。海风笑阮，公公为你梦。咱咪哆啦，啦啦嗦咪嗦啦啦嗦，咪哆啦，啦啦嗦咪嗦啦啦嗦。咪哆啦2、3、4、5，啦啦嗦咪嗦啦啦嗦啦嗦咪嗦啦啦嗦咪嗦啦啦嗦。来这个目口昂，目口昂昂有滑音嗦要带进来，目口昂啊，所以它的尾音变成什么昂哎要变成了来，目口昂。伤心的海港，伤心的海港。好，来，目口昂来。目口昂2、3、4、5，伤心的海港。停停，好，来再来一次，来，我们从海叫秋文来接来，海叫有秋。啦啦嗦啦哆哆，海叫有笑阮，公公为你等，海风笑阮，公公为你梦，目口红，伤心的海港，海角天边。好，接下去就海角天边了，来。副歌第一句再来一次，来，啦啦嗦啦哆哆，1、2、3、4，海角有笑阮，公公为你等，海风笑阮，公公为你梦，目口红红，伤心的海港港，所以它的尾音是什么？港，好，目口红。伤心的海港，拉嗦咪瑞瑞哆瑞瑞嗦，拉嗦咪瑞瑞哆瑞瑞嗦，拉嗦咪瑞瑞哆瑞瑞嗦。来，伤心的海港来。伤心的海港，停停海角天。啦嗦咪瑞瑞哆瑞嗦，啦嗦咪瑞瑞哆瑞瑞嗦，海角天边的怨叹，海角天边的怨叹。好，来，再来一次，来，伤心的海港来停，伤心的海港，停停海角，海角。天边的怨叹，咪嗦哆瑞哆啦嗦嗦，咪嗦哆瑞哆啦嗦嗦，停，咪嗦哆瑞哆啦嗦嗦。好，来，海角天边的怨叹来，啦嗦咪瑞瑞哆瑞瑞嗦，停，咪嗦哆瑞哆啦嗦嗦。再一次来，停停啦嗦咪瑞瑞哆瑞瑞嗦，停，咪嗦哆瑞哆啦嗦嗦，海角。天边的怨叹，一天过一天，过一天。好，再来一次，来海角来，停停海角，停停海角天边的怨叹，一天过一天。再来一次，来停停海角天边的怨叹。
一天过一天停，嗦嗦嗦，拉嗦咪，嗦瑞咪哆啦哆，1、2、3、4、5、6、7、8，来为你呀呀水茫茫来。1、2，嗦嗦嗦，2、3，拉嗦咪，嗦瑞咪哆啦哆，2、3、4、5、6、7、8，再一次来，嗦嗦嗦，2、3，拉嗦咪，嗦瑞咪哆啦哆，为你呀呀水茫茫。为你呀呀水茫茫。停，哎，这样呢一遍就唱完了啊，这个主歌跟副歌一遍就唱完了。好，第一遍唱完了之后，来高帽子1、高帽子2，有没有啊？高帽子1、高帽子1啊，忙要唱两小节，接下来还是高帽子1，间奏10小节之后呢，反复啊，这要反复啊，从头再唱啊。一杯酒，哎，一个人就要唱到哪里？要唱到呀呀水茫茫，5、6、7、8，然后呢 S 啊，蛇钮，那蛇钮怎么办？还有蛇钮我们知道哈，蛇钮都是要叫我们去找。往回头去看另一个蛇钮在哪里？在这里，海叫求问，嗡嗡为你带这个呢，海叫这里就是副歌，所以呢，第二遍唱到这里呢，以这个呀呀最茫茫之后要接副歌，海叫求问，嗡嗡为你等，海红秋啦。嗦嗦咪嗦啦哆，海好红笑阮，海好红笑阮，讲讲为你梦目可红，伤心的海港，停海角天边的怨叹，停一天过一天，停为你呀呀水茫茫。停这样2遍半才有唱完来。我们刚刚已经一句一句的教唱了第1遍，好，现在我们就来反复唱第2遍，然后接后面的蛇钮，好吗？一杯酒，好，来一起来，从头来，1、2、3、4，来，一杯酒，停。一个人停，孤单啉甲茫茫停，啉甲水茫茫。是啥人？予我等一等到日头暗，停。春夏秋冬，全无你的人，停，全无你的梦。5、6、7、8，海只有笑阮，戆戆为你等，海风笑阮，戆戆为你梦，目可红。伤心的海港，海角天边的怨叹，停一天过一天，停为你呀呀水茫茫。海鸟笑阮，戆戆为你等，海风笑阮，戆戆为你梦，目可红。伤心的海港，停，海角天边的怨叹，停，一天过一天，停，为你呀呀水茫茫。停这样呢2遍半
这一首呢醉茫茫啊，这一首呢这个前一阵子呢啊一直到现在呢非常红的这首简美雀演唱的醉茫茫就给大家介绍完毕啊，这首歌呢啊。简美雀呢唱的非常的好听，不好意思啊，岳云老师呢负责教唱啊，我的声音不及他啊，也不像他清亮好听。再说呢，我们录音也没有在录音室，设备也不好啊，那难免让大家失望啊。不过不用失望呢，听我的声音失望了，你去听简美雀的，你就会棒棒棒，帮他拍手了啊！今天这首简美雀演唱的《最帮忙》，都给大家介绍大家啊，咱这个频道呢，当继续我在经营，拢有赖于大家的支持，欢迎给我订阅、按赞啊，并打开小铃铛，安尼我有新歌搁出来的时阵呢，你就会当收到通知。如果大家觉得我的节目呢对您有一点点的帮助啊，喜欢我的频道，欢迎到影片的下方啊，超级感谢啊，给他点下去，给岳云老师抖内哦，有您的赞助支持这个影片啊，这个频道才能继续的经营。感谢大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